今天咱们来说2种神功河粉，这是泡椒牛肉味的，这是麻辣牛肉味的。吃到嘴里，米粉非常的 Q 弹，然后泡椒味巨浓。你们别看它颜色不辣啊，其实它还是挺辣的。汤底也巨浓，超级浓厚的汤底。咱们再来试试这个麻辣牛肉口味的。这个麻辣牛肉的，你别看它汤底的颜色比泡椒牛肉的红啊，它其实没有那个辣。这个的口味它就会偏麻一点。河粉它一共有3个口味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泡椒牛肉的和麻辣牛肉的，都很香。有很多小伙伴总说看我吃面吃粉的视频，总感觉我这一碗的粉啊，比他买到手的要多1倍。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实际上不是的。我平时泡粉的时候会稍微多泡几分钟，然后它的粉就泡发了，所以会显得比普通的粉会多一点。实际上就是粉泡炸了而已。